我最后就是一句话，如果你们两个人够相爱，愿意为彼此做一些改变和调整，你们再试试。如果你们俩觉得烦死他了，那赶紧越快分越好。来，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。我知道虽然这些年你接触了很多东西，但是我觉得你没变，你最本真的没变。你原先就是特别善良，你现在虽然这样，但是你还是很善良，你只是心直口快，喜欢把事情都说出来而已。但是咱俩就是可能就像一个吃米饭一个吃面条都没有错，但是可能就是都理解不了。其实我更想说的是，我想为你去改变，但是我希望你再更主动一点，我愿意做出让步，我愿意去改，我愿意去等你成长，我愿意把我小女人的一面都展现给你，我不想再给其他人。我觉得三年我已经够了解你了，你跟我说改变，我真的不信。那只能这样。哎，行吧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爱你却又该割舍，分开或许。来，请关门哈，电视机。来，女生来，挺好。啊，其实你出来挺高兴的啊，这是真实的你。终于放松了吧？啊，谢谢谢谢，请回请回，谢谢你啊。